接下来介绍炸猪排无选，每一家都是塔贝勒库上面的百名店哦。我们现在到秋叶原附近的丸山极品。这家店的猪排呢，我会用肥美两个字来形容，它的肉真的切得相当的厚实大块，然后肥的地方真的是超级的油，但是不会让你觉得腻，然后瘦肉的部分呢也是超级的柔软。这家就是历史悠久的猪排饭店，叫做欧肉记。这家历史悠久的店开多少年了？吃这个很特别的猪排饭，很脆，而且不会很油腻，里面的肉非常的多汁，非常的香，很好吃。在水道桥专门卖炸物还有牛肉料理的店叫做卡兹吉。看一下这个猪排，哇，啾是啾啾。柔软，可是又带有一点嚼劲，然后那个猪肉的感觉超厚实，而且可以看到猪肉超多肉汁。我靠，没有开玩笑。这家是位于大门站塔贝勒库炸猪排百名店的 ROK。这家店猪肉的特色呢，是它是来自于千叶县零 SPF 的无菌猪。所以呢，搭配它店里的三种盐盐，吃起来风味很独特哦。塔贝勒库4.1分，猪排百名店的成赞。这家有提供各种不同的猪肉给大家选择。成藏最大的特色是，你可以从5-6种猪肉里面选择你最喜欢的猪肉。裹住猪肉的面衣才低温油炸，所以吃起来酥脆又爽口，但是不会很硬。鸡肉的肥肉一点都不会腻，而且非常的 juicy， 真的很推荐哦。这就是我们炸物餐厅无选，我是鲍勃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